好，我是 KK， 我有答。我们今天呢要来讲这个在 Mac 之前很红的镁粉色，他们说是镁粉色，梅子的梅，那个一个木的一个杯的那个杯，可是其实有一点像是明亮一点、蓝调一点的酒红色吧，这样子的颜色其实也同时也会像是梅果啊 berry， 或者是李子啊，或者是葡萄啊，其实通通也都是这种感觉的颜色。这样子的颜色啊，其实也很显气色，因为它带有红色调，可是它带一点点蓝色调，它彩度又更高的话，就会展现出年轻啊、有活力的比较这样子的形象。所以如果很怕酒红色调看起来太沉重或者是太成熟，可是又想挑战浓一点点的颜色的话，这样的颜色就很适合尝试看看。而且前面这一块又不贵，所以对于想要尝试一些比较珊瑚色啊、粉红色之类的安全色以外的人，就是一些很适合入手的选择。它的粉质也不会很不好，虽然它不算是那种很细腻然后很轻薄然后一上皮肤就可以晕得很开很滑的那种粉质，但其实也不会到很粗糙，所以它真的是一块 CP 值还蛮高的腮红。然后啊，像如果觉得 TW38 这种腮红真的上起来有困难的话，有一些比较简单的方法，就是你刚上完底妆以后一定要把蜜粉上到摸起来不会黏滑滑的这种感觉，然后啊用像这样子 Aliton 的刷子，刷松松的，然后有一定长度，刷毛这边比较长的，或者是像无印的嘴刷子也是很松，然后刷毛比较长，这样子就看你那么松松，用这样子的腮红刷就可以上得很自然，就不会长出色块。在使用的时候就是像这个样子，用点的沾的，然后轻轻弹一下，弹一下把多余的粉弹掉以后拍在脸上，只要用这种刷子应该怎么刷都刷不出色块吧，可是就是也会看起来比较没有那么浓，所以如果想要上出比较鲜艳的腮红的人可能就会觉得很烦，就不要用这种方法，用一般的腮红刷就可以了。用拍的用弹的放在脸上，不要太大力的刷过去，拍的弹的，然后刷出来它就会变成这个样子的感觉，看起来很像从皮肤底下晕出来，很自然。所以就如果真的对这种腮红很苦手的话，入手一支松松的刷子，因为它给我那种葡萄啊、梅果的样子的感觉、形象的感觉，所以今天就想要表现要夏天的话，除了一般大家我们很常画的那种梅果妆容以外，我们还可以画一种这样子，稍微有一点酷劲，然后有一点甜，然后使用比较鲜明的唇彩，这样子的妆容也想尝试看看。像前面这块是比较冷色调的话，那其实比较暖色调其实就是像是绿色这种感觉，它就会比较暖一点，但它其实还是有一点点蓝色调，跟一般的酒红色比的话。那我们再看更暖一点的话，像是小花这中间这个，虽然它色号好像叫 Black Honey 泡泡，但是其实17号那小花它并不是一个非常冷的颜色，这样，所以就是大家都可以尝试看它。冷一点的色调其实会感觉比较清凉，所以夏天其实也适合，但并没有它并没有冷到非常非常的紫，非常非常的蓝，所以其实冬天的时候也是有机会用这样子的颜色的。我们第一步呢要先画出适合的眼线，稍微有不那么工整的地方也没有关系，因为等一下会再压一层深色的眼影。眼线稍微上扬就好了，不用太夸张，但喜欢夸张一点的风格也可以夸张一点，如果是偏日常风格的话稍微上扬就好。我们先用 Kiko 的这个粉色眼影，然后大范围的呢放在眼窝，都不用叠加到非常高，因为如果太高的话可能会有一点抛，但是还是要可以看到一些颜色。然后再来就用这种像葡萄一样有点更冷一点的这种金属珠光紫色，它压在眼线上面，稍微像是要把眼线晕开的感觉。睫毛不用非常卷翘，所以稍微顺一下就好了，顺利一下，不要让它太垂，然后不要太纠结，因为这个妆的重点是眼影的线条感。稍微整理一下睫毛的尾端，让尖端细长一点，但是不用弄到非常翘。眼妆就到这边。
的妆的重点，我们要带出一些也有一点，但是还是有一点甜美味道风格。刷在脸侧可以刷到发际线没有关系，斜长型的腮红，因为这种颜色的腮红一定要认真晕染，所以底妆的蜜粉可以铺的稍微多一点，这样子晕染的程度会比较方便。整体不要太靠中央，这样子脸部中央色彩会太多，把腮红放在比较外侧的地方。然后我们用这种带紫色调的颜色，玫瑰色啊或者是橘桃色，可是它颜色还蛮紫的，这样子紫红色更淡淡。可以涂的直接很立体饱和，但是如果觉得那样太高调不够甜美的话，稍微晕染开来，不要做得太夸张，边界的地方不要做得太锐利，就会看起来比较天真可爱，然后很有活力。把唇形的中央画得圆润一点的话，也会看起来比较可爱，比较不会那么有杀伤力。利用棉花棒修饰一下边界，最后唇彩再叠上这些冷粉色、嫩粉色的唇蜜。晶莹剔透的感觉会更有水果，不是夏天的感觉。显得比较酷，然后比较有个性，可以刷得饱和一点点。最后考虑整个脸的平衡，稍微加一点点眉毛，不用太多。眉毛也可以稍微保留角度，看起来会比较符合妆容的风格。然后呢，整个妆如果喜欢鲜明强烈一点的风格的话，整个妆感想要夸张一点的话，也可以在眼头的地方呢，点上跟打亮同一个颜色的眼头打亮。的妆容啊，除了我们在今天这个妆上面使用的这些颜色以外，就是 Kat Von D 的这个紫色跟 Bisset 的这个冷粉红色的唇蜜，除了这样子以外，其实哪一点点后跟其实跟腮红颜色更接近的这样子的唇蜜也很搭，而且也很有夏天的感觉。不过我们就是想说要让它更酷一点，所以用了比较紫的颜色。那把腮红或者是眼影的颜色压得浅一点、淡一点的话，其实配上红色调的色系也会还蛮适合，当然不要正红色啦，就是偏上比较红色彩的颜色也都会还蛮搭的。那如果你把眼睛画得更深啊，然后有一带点烟熏的感觉的话，其实偏裸色调的颜色就会变得也很适合这样子的妆感觉。所以啊，大家就可以尝试看看，是还蛮百搭的一些颜色，虽然它使用上需要稍微留意一下轻重之类的，搭配上还要注意平衡，但其实它不会真的没有办法在日常的时候使用。那就是一如既往，我们就是会涂上相对应的感觉的指甲油。这一次呢，就是我们其实想说，因为是要夏天的水果嘛，所以我们就选择了果冻颜色的指甲油，这样子，对，很可爱，像是果冻也像是水果，对，有点透这样的。就是我们买了，想说就是可以搭配这种果冻感，然后水果感的妆容的道具，糖果感，然后糖果感都可以。反正我们就想说，好，因为既然是那种葡萄莓果的颜色，我们就顺便来买一个就是葡萄莓果感觉的软糖来吃看看，顺便拍看看。结果 KK 发现这软糖不好吃，我觉得不好吃，可是有打喜欢，我喜欢，对，我喜欢这种药水口味的。感觉觉得不够 Q， 软糖我觉得应该要 Q 一点。然后还没拍之前我就狂咳这样子。对，它是 Q
IKEA 的蛋糕，我是叶佩。拜拜，冬天见。